他在看你。不会啊，不会啊，真的不会，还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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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我现在好痛苦、喔。来，又冷又不敢下，他完全淡定。还好了，我现在好痛苦、喔。来。Hello， 我是 Alan， 旁边是 Amber。今天是长野的一日秘境，世界级的秘境啊，在日本是一个代表性的宣传很大的地方。长野这个猴子会泡温泉嘛，但是猴子泡温泉已经不怎么稀奇了。其实我是找到一个地方呢，人也可以跟猴子泡温泉，所以我今天一定要来这边看有没有机会跟猴子一起泡。这边呢就是长野县的地狱谷，一般观光客到这边其实也不是难事，新干线然后再转一次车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不是用这个方式，我们这一次是租车，因为我比较喜欢自由行的感觉，开来这一边不会很远。我们也是坐新干线到长野以后，跟百捷租车，百捷租车呢在台湾就可以使用了，它有中文的网站，我就直接选长野线按租车。现在雪地呢都要租四轮传动的车，它也会帮我换好雪胎。这个好像是新开的，我2015年来的。坐新干线到小站的时候，那个车站是在河的另外一边，所以我当初是从河的另外一边走上来，这边是我那时候的出口。哦，所以它有两个入口。那边的话就人非常非常少，没有什么观光客，感觉是当地人才会走的山路。把照片放在这里，就是那边看到的风景是长这样。这个就是入口了，地狱谷野原公园入口，还要再走1.6公里。旁边有一个猴子泡温泉的画面。OK， 我这边开始大概要走30分钟的路程。如果鞋子真的滑到不行的话，旁边还可以租。哦，哎，真的耶。哦，感觉还好，目前。哦哟，我差点滑倒。我才刚讲完。这个叫什么？大意。我想说的是，我想说的是，你最近有点发胖。你为什么要突然这样子人身攻击？别的情侣去的都是地狱岛，我们来的是地狱谷。单身级地狱是不是？那个身材每个都太好了啦，傻眼。观众请看。怎样看不出来啊？你要我先给你看吗？不行啊，掉粉。在日本的猴子叫做日本猕猴，就跟我们台湾叫台湾猕猴一样。日本的猕猴他们比较耐寒，他们可以耐到-15度。哇，对，地狱谷这个地方呢，以前就在山谷里面就会有温泉喷出来，人们呢就会在这里挖池子泡汤嘛。猴子呢看久了以后，他就去学，久了以后连他们也会了，就养成了一个集体泡汤的习惯。有一段时间就会变成人跟猴子都在同一个池子里面。某些人有一些卫生方面的疑虑，这里的管理单位呢后来就想说，干脆帮猴子自己煮一池好了。哦，就变成现在猴子泡汤的那一池是只有猴子可以泡的哦，可是煮了以后它不一定会去那里啊，他们就用了放饵的方式。放吃的吗？对，放吃的，放他喜欢吃的东西，他们久而久之习惯在那一池了。这边的喂食它不是说去破坏它的生态链，而是让我们跟猴子之间有一个舒服的距离，有各自的生活圈。对，它是有目的性的啦，他们只做引导进入温泉池习惯的这个放饵动作，其他它的野外行为我就一切都不干涉，这样子哦，所以才会造就现在这个画面。太美了吧！1998年的时候，冬季奥运办在长野县，猴子泡温泉呢、啊，也搭上了那一波热潮，就这样红了出去。它这个算是一个很轻微的登山健行步道。你看这么漂亮呢、啊，水开都像童话故事呢。白雪公主啊，如果只是猴子泡温泉的话，也不会
说一定要来啦，因为我看到了猴子泡汤的旁边呢有一个旅馆，它的户外池有机会跟猴子一起泡汤，这就引起我很大的兴趣。你想要解锁跟猴子泡汤的技能，不知道能不能够成功。听说它要很冷才会下来。今天对我们人类来说虽然很冷哦，今天负一度，可是对猴子来说它可能觉得还好。我们等一下看看。我刚整个大滑倒，你知道我刚怎么样？这是演的啦，可是刚刚就差不多是这样。那我要演一个。你这是，你这是在跳舞吧？稍微查了一下，从东京坐新干线公交来的话，大概会花费3个小时出头一点的时间才可以到这边。如果你是想要当日来回的话，这样子可能会太累，可以像我们一样租车，或者是在附近找地方住宿。这里的健行不是只有这个步道，对面的山头也有一些健行的路线，是观光客很少很少的。花时间在这个乡下的地方多待一点，放慢自己的脚步。这里泡汤的那间旅馆它是可以住的，通常都很满房，但是他在每天的中午12点到下午3点呢，给游客开放泡汤时间。后热馆的汤，户外露天浴池就有机会跟猴子一起泡汤。看到猴子在上面跳，好胖哦，好胖好圆的屁股哦，跟我最近很像。过这个桥就是后热馆了。后热馆这一区很漂亮哎。对啊，你看这个山谷 V 型的。而且水很干净，然后这个桥又木造的，很像炭治郎住的地方。好可爱哦。好可爱哦，好可爱哦，他长得好帅哦。对啊，非常有灵性的眼神耶。后面这个就是主路头，他一直喷烟。那边有一个池子嘛，等一下付钱就是要泡那一池。他们已经在排队了。对，他们在排队。猴子跑过去了，好可爱哦。他不太理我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对，好可爱哦。我们来后乐馆了，目前看起来蛮简陋的，它也算是一个日本蜜汤哦。单日泡汤旅游，大人1200日币，小朋友600。其实这边。猴子的大便味蛮重的，看个人啊能不能够接受啊。这个后乐馆呢，从江户时代就是这个家族在经营的民宿，从1864年。从那边付完钱进来之后呢，在这边换鞋子，因为我们在山坡上，所以这个房子有好多阶梯。看看我们现在要往下走 ，Go。换衣服的地方男女分开，然后我们好像就会直接出去在外面汇合了。而且它有一个里面的汤跟外面的汤，如果不泡里面的话就直接去外面，我们等一下外面汇合，直接外面汇合。 好，那去换衣服吧。好，拜拜拜拜。哦，有猴子在这里了。哇，好冷啊，现在0度耶。Hello，Hello， 你只要一走出来，对面的人全部都在看你，不像后面。好冷哦，哦呦，他在旁边呢。对啊。他在干嘛？在晒太阳啊。哦，这个温度很好，这个温度很好，不会太烫。
他在看你。不会啊，不会啊，真的不会，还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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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我现在好痛苦、喔。来，又冷又不敢下来，他完全淡定。这个不下来真的不行哎、欸。哦，好痛苦哦、喔！因为是斜的，所以他给你一个绳子。其实汤比我想的干净很多，这里有做一个石阶可以坐，看猴哥愿不愿意赏脸一起下来。可是今天不够冷啊，他们有可能不会下来。泡了十分钟之后，身体超热、啊。今天空气应该是1°C，、啊、可是我现在完全不会觉得热、嗯，我会觉得冷。嗯，这个池子大概几度？应该42哦。跟猴子泡汤解锁，没想到可以跟猴子泡汤哎、欸！之前来的时候想说，不想跟他们一起泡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会在旁边排泄。我想这个池子维持的还不错，跟我想的不太一样。他们把这里当作是保养室，所以他们好像不会在这个周遭上厕所。哎，好像是哎，它其实还蛮干净的。对，嗯，很好。我们在这个露天浴池泡了1.5小时，比较可惜今天没有跟猴子一起泡到。不是每次来它都会下来啦，因为今天是大概0°左右，还要再更冷一点。还有一个条件就是人不要太多，所以就运气运气啦。他们有。据自己的词的话，就不用跟人类挤了。说不定他们还嫌我们脏哎呀，好多人哦。那我们现在就要去看猴子的温泉汤、嗯。有研究哦，显示猴子啊，它在泡温泉的时候是母猴跟小猴比较有资格泡，公的是没什么资格的。他们也是有阶级之分，地位越高的母猴，它泡的时间可以越久。他们有时候为了要吃东西，在温泉中间闭气超过1分钟，为了去把那个想吃的东西拿起来，才不会哪一天猴子就去之前也是有可能哦。果然学会了。刚刚我们就是在那边给人家看的，现在人变少了，猴子又回去了。早上我再多待一下，付了1600进来看猴子喽。走进来一下就到了，到了最后的猴汤。这个池子超有 feel 哎、欸，这不是我平常在台湾做的事情吗？哎 ，Alan， 那个嘛，哎，好多 Alan 哦，在造池哦。他们的野溪温泉呢、欸？你看溪就在旁边。对呢。哦，好棒哦！下辈子想来这里当猴子吗？好像不错。走走走，我们近距离看一下。他身上的毛都粘在身上，好像一只小鸡在那边喝水。这雪猴的毛真的比较蓬哎，那感觉都有定期在喷雨水，有点嫉妒。我也很想要在这有血有素的野溪旁边泡汤。这是这一溪很大，然后又很美。我们离开猴子专属的泡汤池了，我得到一个结论、猴子如果没有大概-5°的话，它应该是不会下认真下去泡汤的，它只是在旁边喝喝热水。专属池它会下去，其实在吃东西。我上一次去看的时候，他们是认真在泡汤，因为上一次的天气
比现在更冷一点，那个表情也会不一样哦，那个很明显，刚刚就是贪吃的表情，享受的表情放在这里。对，我们把 Amber 以前的照片放旁边哦。如果你在长野这边待几天的话，看看有没有比较冷的时候，那时候再来，要不然买票进去就是看他在吃东西。另外，如果想像我们一样在后乐馆跟猴子泡汤，也是要冷一点，他才有机会下来。虽然没有跟他泡汤，我还是很开心啊，因为我大概4年前我就知道后乐馆可以跟猴子泡汤，这次就达成这个心愿了。以上就是我们在长野的一日秘境——长野地狱谷公园，跟猴子泡汤。喜欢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，一出去绕野孩。就这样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原形毕露啊！